闺女，老子想死你了！爹，松一点，要死了！他这样子像一只被主人抛弃了3个月，终于找回来的石狮子。你不知道，第10道天雷劈下来的时候，吓死老子了，老子心都提到嗓子眼了。俺爹的演技一如既往的浮夸，但他眼角的泪光是真的。好在成了，结丹了，混沌金丹，不愧是我福孝的闺女，3岁半的金丹期，万年一遇的混沌灵根，哈哈哈哈哈哈！结界3层，隔气息，隔声音，防魔兽。贝叔，长老这次很谨慎。不是谨慎，是怕被雷劈完还被魔族围观。这一刻就是上品。对，这里偏了1寸。1000上品灵石，一个不多，一个不少。要是失败了，我就去眺望川。就算成功，宗门也破产了。俺知道，这些灵石都是师兄们攒出来的，俺不能失败。辟谷丹，吃了它，闭关期间不会饿。没什么味道，有点像面粉团子。小平儿，记住，结丹的关键是把丹田里的灵力压缩成一颗金丹，不要急，慢慢来。灵力不够了就停下来，我们等你。俺以为他们会打架，但没有。浑厚、磅礴，还有一种说不清道不明的混沌感，可能叫混血之力，或者杂种之力。算了，太难听，不想了。你们看小师妹，她能同时吸收灵力和魔力。这世上怕是找不出第2个。古籍记载，混沌灵根可以吸收天地间所有属性灵气，但没说过能吸收魔气啊。小师妹比古籍上记载的还要特殊。正常吗？不正常，但它本身就不正常。一个3岁半的筑基后期，你觉得正常吗？可能因为会自动吸收魔气，也可能因为俺是混血。总之，在这里修炼的速度比修仙界还快，快得连俺自己都觉得离谱。不行，还得加。不然方圆100里的魔气都被你吸干了，到时候整个中湖的魔族知道这里有个怪物在修炼。俺不是怪物，俺是公主，但俺不能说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10天、半个月，还是1个月，俺记不清了。俺只知道丹地里的力量快要凝固了，快了，就差最后一步。长老，怎么了？俺感觉快了。所有人准备！
这些是禅宗的渡劫法器，借的。借的？用完了要还。长老，您到底借了多少？这玩意儿，这玩意儿能扛混沌灵根的天雷吗？怎么不能？这符神是禅宗上一任主持用过的，上面有他的佛力加持。这串珠子，每一颗都是一位高僧圆寂时留下的舍利子。这个钵林，据说是禅宗祖师爷化窑用的，化了一辈子的缘，积了一辈子的德。这个是老夫自己的，扫了30年的地，扫出来的功德。这些法宝每一件都充满了故事，但能不能扛天雷，不好说。我没记错的话，金丹劫雷最多酝酿半个时辰，然后是9道亮蓝色劫雷吧？这架势比普通金丹劫大3倍不止。这雷劫，元婴界不过如此吧？混沌灵根的金丹劫威力是普通金丹劫的3到5倍。按小师妹目前的灵力储备来看，5倍，至少5倍。5倍，听起来很吓人，但俺已经坐在这儿了，也只能硬着头皮挨了。小泉儿，等会儿天雷劈下来，老夫会尽量帮你挡，你只管守住本心，稳住金丹，其他的交给我们。长老，渡劫不是要自己扛吗？别人帮忙挡，天雷会变本加厉的。老夫知道，但你现在才3岁半，扛不住5倍的天雷。老夫活了800多年，这把老骨头，扛几道雷还是扛得住的。少主，要不要过去帮忙？不要惊动他们，让暗卫队散开，方圆100里内不许任何魔族靠近。是。妹妹，你一定要撑住。这个是牛，这个是羊，凡界小孩学这个就能认字，麻烦。混沌金丹劫。爹，别打扰妹妹。我闺女在渡劫，你让我别打扰。有长老和师兄们看着，你过去干嘛？添乱。万一你往那儿一站，天雷认出你是魔君，再加2道呢？闺女啊，你可一定要撑住，爹还指着你养老呢。爹，你3000多岁了，还要3岁半的养老？我活得久，不行吗？妹妹，撑住！哎呦，你们看，魔界那边金丹雷劫，魔界又出天骄了，这阵势不小啊！我以后也会有雷劫吗？小师妹这么厉害，肯定50岁前就能结丹。到时候超过天震宗的沈清晨。那帮穷鬼那么傲，不就因为全宗都是金丹以上吗？到时候我们小师妹一定能打他们的脸。等等，你们看这个劫云，不对啊！怎么不对？这不是金丹雷劫吧？啊，对啊，这阵势像是元婴的。魔界那边有异动，修仙界的云都飘过去了。这么大阵仗，可能是化神期渡劫，可能是哪个魔将吧。毕竟这次商贸会，他们赚了那么多钱，心情好，结界不小心松了。有道理。师傅，魔界有人渡劫，阵势很大。阿弥陀佛。师傅，您不看看？看又如何？不看又如何？
劫雷又劈不到咱们。快看快看，魔界有人渡劫了！关我什么事？又不能当我的道侣。可是好像是化神期。化神期啊，那可以考虑。宗主，魔界又出化神期了。魔界，这次买回来的食材确实不错。宗主，这是重点吗？那什么是重点？对，金丹9道，元婴18道，化神27道。反正劈的不是咱们，我压也压不过来。总有一种说不清的不安，不是外界影响，是直觉，好像有什么重要的事情正在发生。多虑了，必须冲击炼虚期。五大宗门的宗主，如今只有我还是化神，虽然是化神大圆满，那也是化神。若不是当年恋爱脑，荒废100年光阴，我现在早该炼虚了。那个混蛋！这次必须进阶，否则宗主之位坐不稳。清月宗那几个老家伙可一直不服我。佛经内容俺没听清，大概是阿弥陀佛保佑这个小娃娃别被劈死。长老，您化神劫酝酿了多久？1个半时辰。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老天爷也在犹豫，这雷到底该劈多重？劈轻了劈不动，劈重了怕把方圆百里都给平了，所以他在纠结，在犹豫，在磨叽。小师妹金丹劫酝酿时间2个时辰还在继续，普通金丹劫半个时辰，化神劫1个半时辰。备注，老天爷，你是不是认错人了？小平儿，守住本心！闺女啊，你要是撑不住，爹就冲上去帮你扛。爹能不能别叨叨了？这是谁在渡劫？看这阵势，至少化神期吧？不对，化神期的雷劫没这么大。那是炼虚期，有可能。炼虚期渡劫不都是在魔界最深处吗？怎么跑中游来了？不知道，反正离远点，别被劈到了。周围有大能在渡劫，阵势很大，大得离谱。天爷是不是在开会商量该劈多重？可能在翻书查规矩。金丹劫3岁半混沌灵根，这怎么算？要不我去催催？你催一个试试，看看先劈你，还是先劈师妹？老夫活了800多年，头一回见这么墨迹的雷劫。怎么还不劈？怎么还不劈？是不是雷公睡着了？爹，你能不能安静？闺女啊，可别被劈死了！你要是被劈死了，爹找谁养老去？你哥那个抠门的，1个月才给我几块零食。我忍。这是我爹，亲爹，生我养我的亲爹。一到天雷就全没了，
老夫从禅宗借的，要赔的。疼，但不是很疼，像1万只蚂蚁在血管里爬，痒、麻，还有点儿爽。不对，不是爽，是淬体。天雷在帮俺淬炼神体，像锻铁，只不过锤的是俺。真的是金丹天雷，不输老夫当年化神雷劫啊！就像铁匠打铁，3长老一雷，俺淬体。长老，没事，还能。大师兄的剑铁碎了。天剑宗弟子领教天雷。我的剑还能用。接下来，俺自己来。不行，你太小了，扛不住。太危险，小师妹，这不是闹着玩的。不会的，而且俺自己扛，淬体效果更好。这句话是真的。别人扛雷，就像隔着锅盖烧水，水也能热，但不够快。自己扛雷，就像直接把锅架在火上，又快又猛。好，但你撑不住了，就喊我们。走。他要自己扛，他才3岁半，他自己选，他懂什么？他才3岁半。他懂，他一直都懂，他不想再让别人替他碎剑了。小师妹，这是俺的雷，俺自己扛。小师妹！疼，像被人拿烧红的铁条抽了一下，但能忍。它像一颗正在成型的珠子，从沙土变成陶土，从陶土变成石头。疼，非常疼，全身经带像火烧过，疼得眼前发黑。俺一喊，疼得差点喊出来。他们会替俺扛，他们的剑会碎，手会裂，身体会受伤。俺不想再看到他们伤了。他不能认俺，俺也不能认他。魔界少主，他为什么要？可能他以为我们是魔族修士。对，我们吃了魔气丹，又穿着魔界衣服。他肯定以为小师妹是魔族天才。有道理，魔界出了一个混沌灵根，他作为魔界少主，当然要护着。看他走路那么优雅，很可能比老夫厉害。俺哥演技真好。儿子，你没事吧？儿子，你一个金丹期逞什么能？难道看着妹妹被雷劈？不是还有他那些师兄们吗？你没看见长老和师兄们都受伤了吗？哦，他确实没看见，他光顾着看天雷了。
让他们知道，更不能让妹妹担心。下一道，你去。我？第9道是最后一道，也是最强的，他扛不住。我去会不会暴露？你戴面具。也对啊，闺女别怕，爹来了。别喊。哦对，不能喊。闺女别怕，爹来了。这雷要是劈下来，小盆儿，他们都受伤了，剑也碎了，可还是站在俺前面。又是谁？是魔君，魔君，单手接天雷，还甩回去了。魔君亲自出手，这接下来都没人信。是安蝶，魔君拂晓，那个把俺送到修仙界大秋风的穷鬼文盲，此刻摔得不像话，摔得俺差点忘了他是文盲。既是我魔族天才，本君自是要护上一护。魔君亲自来护法。魔君对天才这么重视的吗？可能他们真的很稀罕混沌灵根。魔君这么强，那当年他为什么打输？这战力有必要投降？算了，不管了。魔界观察报告：魔君亲自为混沌灵根护法，原因分析：1. 太稀罕混沌灵根；2. 魔君今天心情好；3. 魔君是个热心肠。不管什么原因，帅就完了。魔君很强，这就是俺的金丹，不金也不亮，灰扑扑的，但它成了。成了。俺金丹了。俺复原3岁半，金丹成了。儿子，爹刚才帅不帅？帅。单手接雷，甩回天上，是不是帅呆了？帅呆了。那他们有没有怀疑？他们觉得你是来护犊子的。我本来就是啊。但他们以为你护的是魔族天才。还好，没暴露。那品儿现在是金丹期了，9道雷都劈完了，应该成了。3岁半金丹，那他以后是不是比我还厉害？是。那他以后是不是能挣钱养我了？爹，你能不能有点出息？我闺女养我，天经地义。9道雷都劈完了，怎么云还在？劫云怎么还没散？9道雷不是劈完了吗？1道、2道、3道、8道、9道，没错，9道。那为什么云还在？古籍记载，混沌灵根的金丹劫不是9道，是99为1。什么意思？意思是9道天雷之后，如果渡劫者还活着，会再降下1道诡异雷。这道雷的威力是前9道的总和。不疼，
这道泪不是来骗俺的，是来治俺的，暖洋洋的，像泡在温水里，也像小时候如初娘亲抱着俺的感觉。刚才的金丹像一颗普通珠子，现在它像一颗完美的珠子，没有一丝瑕疵，没有一丝裂缝，完美的像老天爷亲手打磨的。老夫化神期中期卡了60年的瓶颈，好像松了。小盘儿，下次渡劫记得喊老夫。不，把温之雅和景元那2个老东西也叫上。我感觉我的金丹好像更凝实了，我的伤全好了，火灵力更炽烈了，我的经脉比以前更宽了，金丹实了，伤好了，经脉更宽了。元婴中期稳得像扎了根。蹭雷劫效果评估，伤势痊愈，是；修为提升，是；经脉拓宽，是；金丹凝实，是。以后小师妹渡劫，天宪宗全体必须到场。长老，下次小师妹渡元婴劫，我们是不是也能蹭？理论上可以。那我们是不是也能蹭到元婴？那我是不是能蹭到化神？别想太多，能蹭到多少看你们造化。还能这样？他们蹭我闺女的雷劫突破，我都没蹭到。你是魔君，你蹭什么？魔君就不能蹭了吗？你修为太高，这种天雷对你没用。那我白挨了一下，凭什么他们能蹭，我不能蹭？因为你在山基上站着。早知道刚才就费劲一点了。走吧，回去。去哪儿？山茂区还要整顿。可是我闺女，她很好，有师兄们陪着，有长老护着。走了走了，你再不走，被人发现魔君在这偷看，多丢人！下次渡劫记得喊爹，爹也想蹭。小师妹，怎么了？着凉了？没事，可能有人想俺了。小师妹渡劫后遗症，打喷嚏，原因分析可能是天雷后继，也可能是有人想她了。不管什么原因，小师妹好好的就行。3岁半，金丹成了，还是一颗混沌色的金丹。那个有吃的吗？给，知道你渡完劫会饿，特意留的。冷的，硬的，它很好吃。小师妹混沌金丹劫总结：前9道天雷极微，归一雷修复洗礼。最终结果：小师妹金丹圆满，长老突破，师兄们伤势痊愈。备注：小师妹渡劫后第一需求吃饭。刘师兄，这个也要记啊？当然，这是重要观察数据。9道了，不对，是10道。金丹劫9道，元婴18道，10道是怎么回事？九九归一。长老，什么是99归一？魔界出了一个混沌灵根。混沌灵根比我的雷灵根还厉害。小师妹别担心，雷灵根也很厉害的。对，而且那个混沌灵根是魔界的，跟我们没关系。没有关系。
魔界多一个混沌灵根，修仙界就多一分威胁。传令下去，加强边境戒备。另外，等青梦宗主出关，立刻报给他。我们玉灵宗又不靠灵根吃饭，我们靠灵兽。你确定你不在慌？我慌什么？我又不是青云宗的。混沌灵根，魔戒，管他呢，又不能当道表。万一人家是男的呢？那也不行。为什么？跨界恋爱太麻烦，又要办签证，又要过忘川，还要考虑以后孩子跟谁姓。也是。散了吧，散了吧。食道，阿弥陀佛。师傅，什么是食道？九九归一，混沌现世。魔界出混沌灵根，修仙界怕是不得安宁了。那我们怎么办？阿弥陀佛，魔界的事魔界管，我们只管扫地。师傅，您这是摆烂吧？食道，宗主，魔界出了混沌灵根。那个混沌灵根，吃不吃我们做的菜？啊？如果吃的话，可以发展成客户。宗主，这是重点吗？民以食为天，魔界也是，混沌灵根也是。魔界出了混沌灵根，完了完了，修仙界要完了！慌什么？我们又不是五大宗，天塌了有高个的顶着。有道理。吃瓜吃瓜。先换个地方再说。这么大动静的混沌灵根金丹劫，很快就会有魔族来查探。再不走，卖烧烤的魔贩子都要来看热闹了。雷遁后转移路线，翻山趟河钻洞绕林，倍数三长老跑路经验丰富。这叫撤退。好的，秘密撤离。遮西奇，三宗特产，能屏蔽化神期以下的神识探查。遮西奇，山宗特产，效果屏蔽化神期以下神识探查，来源借的未还。备注：三长老的戒可能和普通人的戒不是同一个意思。那我们什么时候回去啊？魔界商贸区每月开放3次，目前已经开放过5次，这么算下来，咱们一共在这里待了55天。那下一次开放日是什么时候？下一次28号，今天是20号，还有7天能出去。接下来7天，狗道开放日就好。长老，什么叫狗？就是像乌龟一样缩着，不冒头，不出声，不搞事儿，吃饭、睡觉、打坐、修炼，当自己是一块石头。这是禅宗主持焦老夫的。他说，人生最重要的技能不是打打杀杀，是狗。
懂了。魔解狗命7日计划：1. 不离开山洞；2. 不暴露气息；3. 不主动接触魔族；4. 不吃可疑蘑菇。第4条很重要。这蘑菇能吃吗？我就问问。第5，轮流警戒。第6，小师妹刚结丹，要稳固修为。这7日，小盘儿以稳固金丹为主，你们也趁机消化归一雷的洗礼。于是，俺们开始了为期7天的魔界苟且偷生生活，每天都苟得很规律。早上打坐，中午修炼，下午稳固修为，晚上听3长老讲故事。这个环节最有趣，是每天最开心的事。你们知道天剑宗和别的宗门不一样？知道，别的宗门有钱。因为人口少，所以宗主和长老们都是一起集中教弟子，没有谁是谁亲传弟子这一说。只要是门内弟子，一视同仁。反正都是穷养，谁也别想搞特逼。3师兄这张嘴虽然欠打，但很诚实。那时候宗主继位才没几百年，恰逢轮到天中宗主持万仙盟，修仙界又出了乱子，有妖兽袭击村落，宗主便亲自下山除妖。等宗主赶到的时候，村子里已经没几个活人了。清晨是那个村子里为数不多的人，超乎年龄，没有任何眼泪。宗主找到他的时候，他在那里，手里拿着木棍，但那不是他的。5岁拿烧火棍捅妖兽，我5岁的时候在干嘛？哦，俺还没5岁。嘿嘿，虽然没捅死，但捅伤了，那妖兽疼得嗷嗷叫，跑了。宗主当时就说：“这小子不错，捡回去养着，当个免费的杂役弟子也好。”原来大师兄的起点是免费劳动力。毕竟我们那时候穷嘛，请不起杂役弟子。现在也请不起。后来发现这孩子对剑法一点就通，教一遍就会，看一遍就懂。再后来一测灵根，哦吼，天灵根！老夫捡垃圾捡了这么多年，终于捡到宝了。宗主以前经常捡垃圾吗？天剑宗传统，穷，所以什么都要捡，人也要捡。这个传统很天剑宗。后来宗主正式收清晨做门内弟子，也是天宗宗第1个弟子。10岁练气，20岁筑基，50岁金丹，100岁元婴，一举成为各宗门同界里的第1天骄。这可是修仙界有记载以来能排进前5的天才。当然，小皮儿你不算，那帮人还不知道你是混沌灵根，还没记载啊。那些年，无数宗门抛出橄榄枝，开出的条件一个比一个丰厚，送灵石，送洞府，送法器。但清晨这孩子，只收礼不跳槽。大师兄，原来比俺还奸商。收礼是他们的心意，不收，伤感情。好有道理，俺竟然无法反驳。我们几个老家伙也算没白疼你。长老，接着讲，接着讲。苏宁这小子是温之霞那老家伙截胡来的。长老，这段可以不讲。不能。当年宗门大招，苏宁本来想去青云宗测试，温之崖带队去摆摊儿。对，就是摆摊儿。我们天剑宗在宗门大招上永远都是摆摊儿。
因为搭不起棚子？对，太惨了。小朋友，我看你骨骼清奇，要不要来我们天剑宗？天剑宗是什么宗？修仙界第一大宗。还是不了，我要去青云宗。结果木系丹灵根，这可把温之雅乐坏了。你如果来了，以后也可以这么厉害。长老，那是表演还是威胁？这把剑好看。跟我回天剑宗，这样的剑以后你想削多少削多少。那年宗门大招，其他宗门还问我们怎么没去。你们今年怎么没去招生？去了。弟子呢？招到了。招了几个？他们以为是一个，其实就是一个。天剑宗的招生方式总结起来就是8个字：截胡、拐骗、忽悠、白条。三师兄，你也太好骗了！你还好意思说我？你不也是被忽悠回来的？对，延川也是忽悠回来的。延川被景元那家伙忽悠的。那年景元去十圣宗打兼职，对，就是去当烧火工。他在后厨看到一个8岁小娃娃蹲在灶台前烧火，火候控制特别好，比十圣宗的大厨还好。锅里的菜从来没糊过。景元当时就想，这娃娃烧灶台烧得这么好，烧丹炉肯定也行。小娃娃，要不要来我们天剑宗？以后烧丹炉可比烧菜炉高级多了。包不包吃住？包。以后天剑宗的厨房归你管。我去。四师兄，这也太快了吧！包吃住很重要。回来一测，好家伙，又一个火系丹灵针转门内弟子，立刻转！食神宗宗主到现在还在骂景元是老狐狸，说他们培养了3年的烧火娃被我们拐走了。其实也不算拐，我也觉得烧丹炉确实比烧菜炉高级。那四师兄，你现在会炼丹吗？不会，但我烧火的技术更好了。行吧，也算没白学。天剑宗收徒方式：大师兄捡回来的，3师兄截胡来的，4师兄忽悠来的。共同点都是宝。天剑宗真的很穷，可他们捡回来的每一个人都被好好养大了。虽然穷养，但也是真养。长老，那5师兄和6师兄呢？明晚再讲。啊，还要等明晚啊？狗命生活，总要留点盼头。长老，我自己说。行，你自己说。对，5师兄刚才一直在照镜子，山洞这么暗他都能照，也是本事。我本家是修仙界4大家族之一的慕容家族。4大家族很有钱吗？有钱，但跟我不太有关系。我是个不受宠的公子哥。我娘在我很小的时候就走了，我爹他有很多儿子，不缺我一个。后来测出双灵根，家族就开始对我好了，给资源，给丹药，给法医。12岁那年，家族安排弟子外出历练，我因为保护同族，被腰受伤了，灵根受损，修炼受阻。灵源受损还要占家族资源，资质平庸就该把资源让给更有前途的弟子。慕容家不养废人。我受不了了，就跑了出来。灵根受损，那不行。可惜了，原本双灵根不错。我们不收废灵根弟子。外面的宗门不会要一个灵根受损的废柴。我来天剑宗，只是试试运气。可以先当个杂役弟子。宗主说，可以让我先当个杂役弟子，可背地里，他和长老们却四处去搜寻续灵根的法子。
最后，宗主去了北海之境，给我寻了血灵根的至宝，那可是修仙界圣级至宝，据说整个北海之域就那一件。宗主跟人聊了3天3夜，才借回来的。又是剑，天剑宗的剑果然很有门道。后来宗主又托青云宗的丹房长老，把至宝炼成丹药，把我治好了，续好了一根灵根，也算因祸得福。双灵根变成单灵根，修炼反而更快了。然后我就转成门内弟子了。长老，谢谢你，谢谢宗主，谢谢所有师兄。进了天宗宗，宗门就不会放弃任何一个弟子，这是规矩。还好，我哭起来也好看。刚才那么感人，五师兄一句话就给整歪了。至于晨光啊，他是唯一一个从凡间上来的。六师兄以前是凡人？准确来说，是凡间皇族。皇族？所以你小时候很有钱？至少比现在有钱。来到天降宗，真是让人阶层下降。那年老夫游历凡界，路过一个叫大燕的国家，刚好突破一个小境界，就借了他们的皇家别院闭关。你是仙人吗？算是吧。修仙界的人对凡人来说，可不就是仙人？我不信，除非你带我去修仙界看看。您是被他忽悠了吧？不知道，可能是他忽悠我，也可能是我忽悠他。反正最后，他跟我回来了。长老，我当时是真的不信。现在信了？信了。但每次看到您骑着扫帚飞的时候，又有点不信。六师兄平时看着乖，补刀的时候一刀一个准。这小子从小爱看书，可惜天剑宗藏书阁只有剑法，他就自己存钱下山租书看。六师兄都看什么书？什么霸道剑圣爱上我，我体修圣体再现逆袭，重生之我在修仙界当大佬。六师兄，难怪能这么有文化。知识不分贵贱。有道理。长老，为什么没有二师兄的故事？因为傅少是58岁才进的天剑宗。58？也是唯一一个这么大年纪进宗的弟子。宗主在外云游时，无意中捡回一个被邪修打得半死的少年。反正也招不到人，捡个免费深门弟子也不错。宗主的格局真大。宗主一向格局很大，捡大师兄是为了免费杂役，捡我是为了凑数，捡我是因为好奇。唉，捡二师兄是为了守门。后来我们发现他天赋不错，今天他们练剑的时候，他看一遍就能记住。那他为什么排第二？他不是最后一个来的吗？他说他不想当小师弟，要按年龄排。那师兄们同意了吗？于是他拿了一颗据说祖传的丹药，贿赂宗主。宗主收了。宗主给了他一次机会，打赢其他师兄就可以排前面。后来他打赢了苏宁，打赢了延川，打赢了晨光，但没打赢清晨，所以排第二。反正打不过我。那颗丹药是什么药？
阳气丹。俺怎么没听过？你才3岁半，不用听。对，不用听。小孩子不要问，此类知识暂不适合记录在小师妹认知范围内。他们越不让俺听，俺越觉得有问题。宗主去鉴定了，假的，就是普通培元丹。后来傅少被宗主揍了一顿，但没有收回他的排名。二师兄是个狠人，确实是个狠人，练剑的刻苦程度不比清晨差。108岁的金丹后期，放眼各大宗门，那也是首席弟子的实力。而且这孩子也是个孝顺的孩子。长老，我发财了！等我回来，给你们每人打一把新剑。俺也有几吨幽冥玄铁，够打很多很多剑。算了，先不拿出来，等二师兄回来再说。二师兄58岁入门，是金丹后期。等等，是金丹后期，俺哥也是，他也是后期。巧了，巧合。怎么了？没事，俺就是觉得二师兄好厉害。确实厉害，等他回来，我得看看他给我打的剑够不够厚。我想要一把好看的。二师兄归宗期待事项：1. 新剑；2. 身份疑点；3. 排名稳定性。什么身份疑点？习惯性风险记录。每天听故事的日子很惬意，就是吃的有点奇葩。没粮了。这个能吃，这个也能吃。这个呢？这个怎么了？不确定，换一种。这满着不像能活着吃完。做糊糊吧。糊糊这种东西，俺跟着俺爹在魔界时就天天吃，没想到跟着天剑宗还是逃不过。今日食材，经查不会致命。就这样，靠着一本魔界异闻录和4师兄的厨艺，俺们在魔界活了3天。今天这个好香嘞！我在山谷里找到一种新蘑菇，闻着挺香，就放了一点。形状有点像灰伞菇，也有点像夜香香。能吃吗？这2种都能吃。很香，非常香，香的有点不对劲，但俺当时没多想。不是比喻，是真的在跳。你说你叫什么名字？小草？这个名字好普通啊，要不要我给你起个好听的？哦，你喜欢原来的名字？好吧，那你还叫小草。兄弟，我知道你裂了，但你别哭啊。回去我给你找最好的铸剑师修复。什么？你要镶宝石？行，镶。都香。你今天发型不错，你也是。你眼睛真好看，你也是。你是我见过最帅的剑修，你也是。5师兄，能够了。6师兄不愧是6师兄，都中邪了，还想着记录。如果大师兄手里有一把剑，这绝对是化神级别的剑法，但问题是，他手里没有剑。他对着空气打了一套空气剑法。长老，您没事吧？小平儿，佛祖方才来找我了。他老人家给了我一串佛珠，说是上古法器加持过的那种，还给了我一个钵圆，说化缘专用。然后呢？我拒绝了。我跟佛祖说，我不是真和尚，就是扫地打工的，不能收他老人家的东西。长老还挺有原则。然后佛祖又给了我一袋灵石。你收了吗？收了。
然后佛祖就消失了。可惜了，那袋灵石还挺沉的。跑！大师兄，你没事吧？我方才看到石壁上有剑谱，然后呢？然后我练了一遍，最后一式没控制住。大师兄不愧是大师兄，别人中幻觉是聊天跳舞，他中幻觉是物件拆房。我们刚刚是不是集体中邪了？可能，也许是蘑菇没熟。我刚刚跟镜子里的自己聊了什么？我怎么不记得了？吴师兄，能最好别记得。幻彩剑手青，魔界异闻录第327页，备注：食用后可能出现幻觉。症状包括不限于看到不存在的东西，听到不存在的声音，与想象中的朋友聊天，做出不符合平时的行为，建议在专业人士指导下服用。专业人士只有解毒能力的炼丹师，我们这里没有。这里不能待了。大师兄，恁还想着那套剑谱呢？那套剑谱确实很精妙，可那是假的呀。我知道，但精妙是真的。完了，大师兄这是中邪中出了新境界。这个罚的轻了，情节严重者，罚听五师兄照镜子自夸1个月。终于不用吃糊糊了，唉。第一次爬叫形象全无，第二次爬叫技术成熟。黑风谷爬行法2次验证，熟练度提升，通过效率提升，形象仍然为0。马上就能混进人群，马上就能坐船回去，马上就能回天剑宗，吃4师兄做的正常馒头，睡自己的石床，看自己的月亮，呼吸没有硫磺味的空气。俺们能回家了！诸位道友，是俺哥，站得真稳，演的也真像。如果不是知道他昨晚还在狂吞丹药，俺差点也信了。我的剑碎了，我现在按这个有什么用？壮胆儿！诸位道友不必紧张，魔君有请。魔君，请我们？为什么请我们？我们现在伪装成魔族修士，魔界出了混沌灵根，魔君想见见这个天才，合情合理。而且这里是魔界地盘，不去的话……长老说的对，去就去吧，反正我们也没干什么坏事。那就叨扰了。诸位，请。刚才明明马上就能回家了，现在好了，回头路没了，还要去见俺爹，不对，是见魔君。俺得装作不认识。黑风谷通行方式2，高阶魔族结界护送，效率极高，形象保留，适用条件需要认识魔界少主，备注：天宗宗暂不具备。能轻松挡住黑风谷狂风，至少是化神期。化神期魔将给魔界少主当跟班，这位少主的实力也许比老夫想象的要强。长老，魔君不会看出我们不是魔族吧？我们吃了魔气丹，身上有魔气，又穿着魔界衣服，应该不好说。那魔君要是问我们话怎么办？少说话！
让我来说。那魔君要是请我们吃饭怎么办？现在是关心这个的时候吗？永夜神都之行，风险等级未知，危险程度未知，魔君态度未知。备注：希望还能活着回来写板子。魔界少主的修为，怕是比老夫想象的还高。上次扛天雷一点事都没有，至少化神期说不定比长老还厉害。而且他走路好优雅。化神期，俺哥，他怕是还在吃丹药疗伤呢。走路优雅，肯定是在硬撑，但俺不能说，俺只能忍。永夜神都，魔界王都，俺长大的地方。好一座雄城，这城墙比青云宗的还高，这门比玉灵宗的还大，这柱子比禅的还粗。魔界王都，牌面似乎比修仙界五大宗加起来都大。恭迎少主！他们全跪了。五师兄对哥哥的评价已经只剩优雅了。这条路俺小时候跑过，那边拐角俺摔过跤，前面那根柱子哥哥追着俺绕了3圈，但现在俺得装作第一次来。累了？没有，俺就是看这儿好大。白泽圣兽，这就是圣兽，白泽的后裔。魔宫居然用圣兽守大门，还不只是后裔，血脉很纯，年岁极长。魔宫防御力量评估，守门兽首凭借长寿神级，年龄目测至少5000年以上，战斗力未知，气息比化神期量长老还恐怖，行为暂时没动，可能在睡觉，危险等级10星满星。备注：天剑宗全宗加起来可能打不过这2只石狮子。再备注：幸好他们没醒。六师兄记得很认真，但他不知道这俩以前还给俺雕过球。三长老这是要掏啥？不会是那半截扫帚饼吧？完了，他俩认出俺了，但他俩也在装，现在就看谁装得更像。他们是不是腿抽筋嘞？长老，石狮子摇尾巴了吗？长老，石狮子会摇尾巴吗？长老，他们为什么看到小师妹就摇尾巴？六师兄写不下去了，因为不管是哪种原因都挺吓人。一个3岁半的小娃娃让2只活了至少5000年的圣兽摇尾巴，怎么看都不对劲。圣兽应该是感应到了混沌灵根的气息，他们亲近也正常，这对我们来说是好事。这个解释很合理，合理到俺都不好意思反驳。右边那只去年穷跑了，听影七说他跑了3个月后又回来了，回来的时候瘦了1圈，现在看到俺想摇尾巴又不敢摇。诸位道友，请在此处稍后，魔君要单独见他。魔君只见小徒1人，不能轻举妄动。这里是魔宫，魔君要见一个人，没有人能拦。虽然我的剑没了，但我这张脸还是能说上几句话的。小师妹，活着回来。六师兄，这个用词有点重了。大师兄那个点头的意思是，去吧，我在这儿。如果魔尊问起你的身世，就说你只是散修之女，意外被中维魔族收养，别的不要说。知道了。别蹭了，再蹭俺身份就真要露馅了。恭迎少主。别乱看，容易露馅。哦。
小公主回来了！她是魔宫老管家，看着俺长大的。老奴好感动，小公主终于回来了。老奴是魔界资历最老、干活最勤、哭得最多的魔族，给你的修仙界特产。小公主还记得劳模，劳模好感动。以后别总偷吃俺的修明果了，俺只是不想吃你啃过的果子。小公主嫌弃劳模了，劳模好伤心。闺女，老子想死你了！爹，松一点，要死了！他这样子像一只被主人抛弃了3个月，终于找回来的石狮子。你不知道，第10道天雷劈下来的时候，吓死老子了，老子心都提到嗓子眼了。俺爹的演技一如既往的浮夸，但他眼角的泪光是真的。好在成了，结丹了！混沌金丹，不愧是我服孝的闺女，3岁半的金丹期，万年一遇的混沌灵根！爹，咋了，闺女？你是不是早就知道俺是混沌灵妹，所以才把俺送去修仙界的？那个。天才太费钱了嘛，养不起嘛。那我基因太好，一不小心生了个混沌灵根，能怎么办？爹也很苦恼啊。行吧，这个理由俺竟然无法反驳。对了，你怎么没进青云宗？娘那么有钱。因为你给俺画的那张地图根本就是鬼画符，俺照着走了10天，最后发现是错的。那大方向没错吧？然后俺就一路问路，又走了20天，鞋子磨破了，脚起泡了，路上饿了就吃灵草，困了就睡路边。等俺找到青云宗的时候，俺娘已经闭关了。你说你是宗主的女儿？宗主闭关3年，哪来的女儿？俺娘叫青梦，俺爹叫福霄。又是来认亲的骗子，抓去后山吧，正好缺人铲灵兽使。青云宗的守门弟子根本不相信俺是俺娘的孩子，他们以为俺是来认亲的骗子，还要把俺抓去后山铲灵兽使。小公主受苦了，老奴心都碎了。俺爹平时嘴硬，穷也嘴硬，文盲也嘴硬，这一次他终于硬不起来了。这个爹也没想到他会闭关嘛，本来想让你哥去把你接回来的，谁知道你已经进了那个什么天剑宗，听说还是修仙界最穷的宗门。唉，闺女，你是不是跟穷特别有缘？在魔界穷，去了修仙界还是穷。爹，恁是不是不会说话？这不是，爹是说，天剑宗挺好的，虽然穷，但都是好人。你那个光头长老一看就是正经人，你那个白衣师兄一看就很能打。你那个扎辫子的师兄一看就很热情，你那个做馒头的师兄看着就实诚，你那个桃花眼的师兄长得挺帅，你那个记本子的师兄一看就是个文化人。这还差不多。俺爹这张嘴虽然笨，但至少这次夸对了。别耽误太久。小公主终于回来了，主殿都亮堂了。这娲祖俺小时候经常当话题玩，现在3岁半了，也只能当话题，因为对俺来说，他还是太大了。闺女，你瘦了。爹，恁胖了。有吗？有。最近商贸区赚了钱，不小心吃多了几顿。你哥说了，
以后天天都能吃好的。赚了多少钱？这个，你哥管的账，老子只管花。行吧，跟一个文盲魔君讨论财务是世界上最没用的事。对了，闺女，你哥现在可会赚钱了，不仅把上次打仗欠的债都还清了，还给我买了不少裤衩。老子再也不用抠夜明珠去卖了。俺爹说这话的时候是真的骄傲，也是真的丢人。那你现在有钱了，还想让俺去修仙界吗？你如果实在不想去，可以等你娘出关后再去。爹，恁心真硬。当然，俺也只是随口一问，俺不打算留在魔界。俺喜欢天宗宗，喜欢师兄们，喜欢长老们，喜欢那个穷的叮当转，但每个人都发光的地方。放心吧，等娘出关，俺就去找她。那你记得帮爹说说好话。说啥？就说爹想他了。魔界现在有钱了，商贸区赚了不少，裤衩也买得起了，不用他操心了。最后一句就不用了吧？那你看着办，反正多说几句。俺娘要是知道他现在还这样，不知道会不会气得提前出宫。哥，修仙界和魔界边境的异动是不是恁故意搞的？商贸区开业需要噱头，边境异动，万仙盟就会来查看，来查看就会看到我们的矿，看到我们的矿就会想买，想买就会进商贸区。这一套操作下来，步步为营，环环相扣。俺哥不像魔界少主，像魔界开业策划总监，厉害。一般一般。等魔界建设基本落实好之后，我就去修仙界陪你。那俺等你，俺很期待，真的。虽然哥哥是个面瘫，是个商业奇才，是个挖矿狂魔，但他是俺哥，会帮俺扛雷的哥，会给俺送零食的哥。那爹呢？爹也可以去修仙界陪你啊。你去了，边境会戒严。好了，俺要走了。长老和师兄们还在外面等着，再待下去，俺怕他们真冲进来救人。下次回来，爹给你做好吃的。恁会做饭？不会，但可以学。恁不是字都认不全吗？学做饭不需要文化。也对，做饭靠手不靠脑子。俺爹虽然脑子不行，但手劲儿还是有的。好了，走吧。闺女，在外面好好的。要是有人欺负你，告诉爹，爹带兵去打他们。爹，恁不是说上次打仗输了，裤衩都赔了吗？那是我让着他们的，但下次为了你，爹肯定赢。知道了，爹最厉害。公主又去打秋风了，老奴好感动。公主长大了，知道替魔界省钱了。好了，别哭了，下次回来俺还给你带果子。公主疼老奴，老奴死也瞑目了。哥哥大概是受不了这种煽情场面，其实俺也快受不了了。魔界是俺出生的地方，天剑宗是俺现在的家，俺好像有2个地方可以回去了。别回头了，你一回头，爹就更舍不得。走。他们这表情像等了3天3夜，终于等到孩子回家的老母亲。多谢少主引荐。魔君说了，
混沌灵根既是我魔界天才，那么无论将来他在何处，魔界都是他后盾。这是魔君认可小偏儿，还是魔界要拉拢混沌灵根，又或者只是护短？俺爹这话说的挺大，但俺知道，他就是护犊子，而且护得还挺开心。这是魔君的一点心意。感谢诸位护佑我魔界天骄渡劫。长老，怎么了？每一种都够天宗宗全宗吃好几年，俺哥这次真是下血本了。魔君说了，诸位护佑我魔界天骄渡劫，功不可没。这点东西不成敬意，那老夫就却之不恭了。忘机长老收礼感言，却之不恭，实际含义打死也不松手。诸位的剑在护佑混沌天才渡劫时损毁，魔君深感愧疚。这是王都铸剑房新打的剑，请诸位笑纳。来了，真正的白嫖快乐来了！这是青木灵剑，用万年青木心铸成，与木灵根剑修天生契合。多谢魔君，多谢少主。赤火重剑，赤炎铜母锻造，掺入火系妖兽精血，重剑无锋，但一剑下去，山都能劈开。这剑我在万宝阁见过，标价8000上品灵石。四师兄那把烈剑，终于可以歇了。后土剑，玄元石心为剑骨，融入土系妖兽防御之力，攻守兼备，适合土灵根。我做梦都不敢做这么大。武师弟，先把嘴合上。寒冰虽为核心，万年玄冰为剑骨，一剑挥出，方圆10丈皆成冰封。这剑多少钱？魔君送的，不要钱。魔君赠剑寒霜剑，估价至少1万上品灵石。备注：我们宗门终于有像样的剑了，多谢魔君，也多谢少主。师兄们的剑都碎了，现在终于都有新剑了，还是很好的新剑，这波不亏，不对，是血赚。这位道友，这是魔君特意为你准备的。这是天外运铁，修仙界千年难遇的铸剑神材，能承载任何灵根属性的万能材料。此剑挥出，可以斩断一切法阵、结界、灵力屏障。整个修仙界现存的天外运铁剑，不超过3把。这把剑对一个剑修来说太重了，重到大师兄110年的修为都有点扛不住。道友不必推辞，这把剑只有你才配得上，剑修不能没有剑。师兄们都有了，大师兄也有了，那俺的呢？等等，俺的呢？为什么师兄们都有，俺没有？小师妹别急，少主既然说下次肯定会给。你要练剑，先用我的。就是有点重，也可以用我的。当然，可能也有点重。我的剑不重，但太冷，不建议小师妹长时间握持。我的可以借你。中，算了，反正俺有师兄们，大不了蹭他们的用。这就是白嫖的快乐，比捡零食还快乐，因为这是别人主动送的，不要钱，还特别贵。收敛一点。魔宫收礼总结：矿材若干，新剑5把，价值无法估量，白嫖成功。
哥哥说下次给俺剑，那俺就等下次。反正哥哥答应过的事儿，一般都会做到。除了陪俺玩这件事儿，他老说忙。刚才在魔宫门口，一个个都装得很稳，魔将一走，全露馅儿了。这是真的吗？这真的是真的吗？老夫活了800年，没见过这么大块的寒冰碎，这盘发价都要100上品1斤，这得有20斤吧？禅宗的法器有钱赔了，太好了，老夫不用卖身了。咱不说，其实真怕赔不起禅宗法器。我有新剑了，我有新剑了，我有新剑了。重要的事情，三师兄说了3遍。这剑比我之前那把板刀还重，但是手感好好。你这把剑比你原来那把重了3倍吧？对，以后劈柴更快了。你就不能想点别的？我现在才金丹后期，拿着这把剑，别人会不会以为我是偷的？不过小偷应该没我这么帅。你能不能别让这把剑以为他跟了个花瓶？六师弟，你能不能别玩了？我在测试对这把剑的出鞘速度，比原来快了0.3秒。大师兄没有笑，但俺知道他现在很开心。剑修开心的时候不一定笑，可能只是摸剑摸得更认真。等等，送你们的剑都是根据你们灵根属性送的。对啊，我是木灵根，给我青木灵剑。我是火灵根，给我赤火中剑。我是土灵根，给我后土剑。我是水灵根，给我寒霜剑。魔君修为高，一眼看穿我们灵根属性，这倒说得通。但魔君为什么要送这么贵重的礼？就因为小平儿是混沌灵根，这重视程度是不是有点过了？魔君确实挺重视的，还给了俺这个。3000上品灵石，比师兄们这辈子见过的灵石加起来还多。当然，现在可能不止了，毕竟他们刚刚见过魔君送礼，还给了幽冥玄铁石。俺趁热打铁，不能让他们有时间怀疑，先让他们震惊，震惊多了就顾不上问细节了。看，魔君给了俺很多很多矿石，够我们回去建设宗门了吗？够了。温之雅、景元，别打工了，回宗。啊？为什么？我这还有3车灵兽使没产完呢。别产了，回来建设宗门。行，马上回。小平儿，你是不是跟魔界特别有缘？可能吧。有些事情还是不要深究的好，深究下去，怕心脏受不了。还是修仙界衣服穿着顺眼，魔族黑袍太像偷偷摸摸干坏事了。虽然俺们确实偷偷摸摸干了点事。长老，魔界少主说小师妹的剑下次给，那我们下次还来吗？来，真来。等小片元婴再来。长老，恁这是盯上俺雷劫啦？不是盯上，是合理利用。能蹭雷劫，还能得魔君礼物，还能让小平儿拿到自己的剑，这么好的事儿去哪儿找？可是被雷劈的是俺呀。小师妹，下次肯定提前准备，下次我们多带护身符，多带法器，多带丹药结界阵盘备用洞府和精彩蘑菇名单，多带剑。大师兄这句话听着最朴素，也最心酸。可是长老，魔界不是修仙界的世敌吗？我们这样收魔君的礼物，是不是不太好？对啊，
传出去会不会说我们通敌？此一时彼一时，如今边境已无战事，双方也做起了商贸，敌人自然也就成了朋友。而且，给韩冰虽的朋友，那叫挚友。这逻辑好像很天剑宗，好像也没毛病，没毛病。谁给钱谁就是大爷，谁给矿石谁就是朋友。修仙界不都这样吗？天宗宗对外关系原则第一条：给矿石的是朋友，给寒冰随的是好朋友，给天外云铁剑的是……给剑的是再生父母。大师兄，你变了。没变。你以前不是这样的。以前是没得选。剑修的世界就是这么简单粗暴，谁给好剑，谁就是亲人。给天外云铁剑的是再生父母，大师兄亲口认证，从此魔君是我宗恩人。行了，别贫了，赶紧混进人群，别让人起疑。终于混进来了，只要顺利坐船出去，就能回天剑宗，带着灵石，带着矿石，带着新剑，还有一个能建设宗门的未来。只有天剑宗懂，这种从穷到快要不穷的感觉，真的很快乐。这个星辰庵给我来2斤。寒冰髓还有没有？加收！老板，这把玄金铜剑能不能便宜点？250行不行？不行，最低249，我们少主定的价谁都不能改。俺哥的商业帝国肉眼可见的在膨胀，但比商品更抢手的是消息。请问，你们魔界是出了一个混沌灵根吗？这是魔界军事机密，无可奉告。那是高阶魔族还是皇族的？军事机密，无可奉告。悄悄告诉我，我不告诉别人。无可奉告。那混沌灵妹是男是女？多大年纪？好看吗？无可奉告。那他吃不吃辣？我们新研发了麻辣味灵兽肉干，想找人试吃。省着点花。原来给穷人发钱是这种感觉，怪爽的。这些材料运到修仙界之后，魔气会慢慢消散，只剩下结实耐用，特别受修仙界人士欢迎。黑曜岩柱再加300根。这些种子种出来会发光，您看这摆件、这屏风都是难得的宝贝。要，长老，这些也建设宗门用？用得上。景元回来要炼丹，有钱了当然得买个好的，不能让人看笑话。长老，能会炼丹吗？不会。那人怎么知道这个丹炉好？因为贵。行吧，贵就是好，这个逻辑没毛病。老板说这是一只燕翼燕獒幼崽，所以才500中眠。变异的不应该更贵吗？可能白毛不如黑毛威风，不好卖。反正老板只收我500中刑，带回去给温长老训训，以后能帮景元长老看丹炉，能给四师弟烧火做饭，还能看大门，一举3得。这小魔兽长得有点像狗，三师兄看着也很像狗。这个辣度能把元婴期修士辣哭。回去给你们做吃的。俺默默为师兄们的肠胃祈祷。终于不用补丁锅了。四师弟，你抱锅的眼神比抱剑还温柔。锅和剑一样重要。
死得像一颗成精的茄子。五师弟，我们是天剑宗的，不是神女宗的。那好看吗？像茄子精。魔界小说，魔界杂志，这些都是修仙界买不到的。我要好好研究魔界风土人情。六师兄对风土人情的理解可能跟俺不太一样。六师弟，你买这些干嘛？回去慢慢看，说不定能学到点东西。你想学什么？学怎么记账。这书能教记账？也许里面有财务报表。大师兄，能不买点东西吗？不用。俺懂了，大师兄的购物清单就是帮小师妹拿东西。大师兄，你现在很像小师妹的随身厨家。你有意见？没有。本次采购总结：宗门建设材料已购，丹炉已购，灵兽幼崽已购，食材与锅已购，服饰已购。颜色过于显眼，需注意低调。买完东西，坐船回去，回天剑宗建设宗门，一切都很顺利，顺利的俺有点不敢信。逛得正开心，迎面撞上一群人，是青云宗的人。看衣服，看牌面，看那股熟悉的讨厌劲儿，错不了。哟，这不是天剑宗那群穷鬼吗？小师，什么小师妹？我们小师妹在这儿呢。没关系，理解，毕竟他是青云宗的，立场要对。